四小时，所以他们有时间考虑要怎么回答。我们已经要求 respond to 候选人在论坛不要批评、回应或与其他人互动，不会有反驳的机会。We've asked the candidates 要求候选人把发言聚焦在议题、工作、城市和他们自己的经验、The experience and ideas that they hope to bring to the city council this fall. 他们能够带到市议会。Opening statements, question responses, and closing statements will each be limited to 1 minute. This 1 minute time limit will be strictly enforced. And to keep us on track, I'll be providing a soft 10-second warning for each candidate towards the end of their answer. To begin, each candidate will share a 1 minute opening statement. I'd now like to invite our first candidate, Alex Komsa, to deliver his opening statement. Alex. Yes, thank you for hosting. 是的, My 谢谢. name is Alex Komsa. 我是 Alex Komsa. I'm a father. 我是个父亲. An immigrant, small business owner, raised by single mom. 我有小生意. 然后我是单亲妈妈, 带我的, 我们来到, 到We moved to Palo Alto for a couple of reasons. First, for diversity. 我来到 Palo Alto 是有几个原因。首先呢是社区的多样性。那么35%的居民呢是移民，所以我们喜欢这个有这样的多样性，有不同的文化。那很适合在这边居家。那么我这边有一种社区的感觉，我很荣幸能够住在 Palo Alto。我觉得我属于这个社区。这个机会，这个经验。我们有基本的工作人员。我会解决这个问题。Next up, Lisa. 谢谢 Alex， 下一位 Lisa。Hi, thank you. My name is Lisa Purcell, 大家好, 谢谢我, 我是 Lisa and I am running for a welcoming, sustainable, and affordable Palo Alto. 我希望, 有一个, What that translates into for me as campaign priorities is housing, 那么就是最重要的是住房, 盖新的房屋, 有各种大小的房屋来支持家人。Bike infrastructure, shuttles, and ties to regional transit. Number three, climate, modernizing neighborhoods to convert to clean electric power over natural gas.I've served as a commissioner on the Utilities Advisory Commission for 6 years, including 2 as chair. I've over 20 years of experience in technology and creativity at Pixar and Apple, where I'm known as someone who lifts up the team and delivers the project. I have a master's degree in environmental resources and an MBA from Stanford. I'm passionate about public service and I'm excited to serve.I'm proud to be endorsed by local leaders, including County Supervisor Joseph Midian, State Assembly Member Mark Berman, Mayor Pat Burt, and Councilmember Allison Kamak. I'm really pleased to be here tonight and looking forward to a good conversation. Next up, Brian. 下一位 Brian. Yeah, thank you for hosting this. 谢谢主持这个会。我在 Palo Alto 出生长大。我在这边几乎是整一辈子在这里。我在这里的时候，我有不同的地区，整个城市去过好几个地区。我租过不同的房子，我现在拥有自己的房子，所以我有非常广泛的背景。我知道说在这里住是什么样子。住房是这个活动、这个竞选的最重要的主题，是重要的时刻让 Palo Alto。来改善 Palo Alto。如果我们做错的话，我们希望不要做错。那么它会是本次竞选的重要主题，所以我很高兴来到这里回答你们问题，谢谢。Next up, Ed。下一位 ，Ed。Ed, I think you're on mute. Ed, 请开口。We're back on mute instead of in chamber. Sorry. There we go. I really thank the multiplicity of hosts. I like the mixed hosts that are here today. I've been on the Planning Commission for almost 6 years now, a couple years as chair, and my core passion at the entire time has been around finding new ways to really create truly affordable housing for lower income residents and then retain these new neighbors for their whole lifetimes. A couple years ago, I was appointed to the Housing Element Working Group. As you know, that group represents many population segments, and the idea is to.For them to start the process of thinking about what housing needs to be in the future and where the site should be. And I wanted to be in the planning process early, so that's why I wanted to be on that group. Cheryl Klein and I were
elected by them as co-chair. It's really been a phenomenal partnership in the last 18 months as we work through this and work ourselves in the complex assignment. The housing element is a plan. Once approved by the state, it's up to council to execute. So I'd like to be one of those council members to execute. Thank you, Ed. Next up, Julie. 下一位, Julie. Hi, everyone. I'm just coming to Palo Alto weekly endorsement interview. 我是有律师学位，我是有人文主义的心，那在帕拉特这里，我有好的经验经历，那么我会激励人们来达到好的远见，这是我目前有一个症结就在这里，住房问题，我重视平等，改善我们自己，那么我两年被选为发表主题演讲。 那我很高兴能够被邀请来为我的县来服务，我很高兴候选市议员，下一位Doria，谢谢邀请我，我15年的服务Palo Alto，我在一些单位服务，我目前是交通委员会的副主席，那我们这个工作是 有很多的机会与广泛的居民进行广泛的沟通，那所以今天晚上我们会谈非常重要的面临这个城市的一些事情，那我作为一个这个城市的居民来 这个继续保障我们在这里居住的经验，为将来这个生活在这个新的区域的居民打造基础。我相信我们的工作还有技术会给我们未来，能够打造成一个非常适宜居住的一个城市环境。谢谢。我们最后一个，候选人 Vicky， 谢谢。 你知道吗？我现在觉得在 Palo Alto 来创造一些新的住房，我们更加的乐观。也就是说，作为一个候选人呢，我听到了很多的关于增加我们房屋供应的这个趋势，而且能够保障我们新的邻居呢，能够得到更多的绿化区，更多的这个交通工具，就像我们一样。所以呢，我们现在还可以看到有更多的农场，或者是以及我们住在什么地方。 才能减少我们的交通堵塞以及帮助气候和环境，但是我们这样呢，要看现有的一些土地。那我呢是在硅谷呢提供了很多年的为低收入居民提供住房，而且我做了这个很多其他委员会在一起工作，像因为我们在 COVID 的这个区域做这个工作也是非常艰苦的，而且能够保证周围区间这个土地和这个城市土地的这个用途。好，谢谢。我们现在呢开始提问与回答，每一个候选人都有1分钟的时间来回答问题。第一个问题，在我们现在的州法下面，每一个州呢都需要提供他们的这个房屋的这个法律。那帕拉托这里呢？ 要建造6000个房屋，就从现在到2030年之间，所以呢，你们现在的区划区域划分应该怎么改变，才能够刺激更多的新的房屋，能够给更多的人来居住？第一个回答问题的是 Lisa Kasam。嗯，好，谢谢这个问题啊，我非常 感兴趣来使用一些就是具体的一些使用区域工具，包括在当汤的这个市中心区域的交通，还有这个城市的停车区，Camino，还有San Camer，
还有呢，我们要建造更多的密度的，比如说高楼，还有一些向空中发展的一些，比如说空中发展的轨道，这样能帮助我们提高使用率。因为向高度发展呢，是因为在发展的同时，我们要保证有好的自行车通道，还有绿色的绿带，能够让所有的这些成员都享受好。所以呢，为了打造更具体的计划，还有我们现在就是在建造房屋的时候，要保证这个具体的地区的计划能够让我们的这个发展商和让这个居民知道，他们会按一定的规划来做。而且肯定在交通方面，关于自行车和这个公交方面，能够保证，这个不想坐车的人也有这个渠道。谢谢。下面是由 Brian 回答。对，我确实觉得这个城市有很多事情可以做来帮助我们这个加强可住性房屋的这个提供。比如说呢，帮他们打造一些这个考虑更多这方面的计划，这个城市考虑提供融资，以及帮助选举其他的这个组织机构帮助他们发展。我觉得在一些区域呢，来提高更多的休闲空间，但是这个要非常小心的考虑啊，来看这个城市是否负担得了。因为就是说在现有的这个政策改变之下来做，而且这么做呢，同时能够帮助我们更好的解决这个城市能够发展更多的可住性、可承担住房这个问题。好，下面由 Ed 回答。好，谢谢。现在已经出台一个文件，也就是一个草案已经拟出来，也就是说我跟这个房屋住宅的这个议会议员还有很多人都提议如何来做，包括给我们提加这个房屋的增长报酬率啊，还有我们在 Palmer 这个地方提供了50%更多的这个租房给租客，不仅仅是卖的房屋还有现在呢可承担的房屋价格，还有 PhD 提供贷款，你们基本上可以直接跟这个市议会直接协商你们可以建造什么楼房。所以呢，我们现在已经在试图向这方面努力。谢谢。下面一个是 Julie 回答。我觉得城市是为人民服务的，整个城市的各方各面都应该在一起为他们服务。我认为呢，要互相协力来共同计划作为一个外界人，我觉得要仔细看这个内部，在 downtown San Antonio El Camino 还在 Palo Alto 这附近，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沙发的发展。从几年前就开始了，我们要帮助提高这个城市密度，提高这个停车场的这个位置，提高25% 的 PMI， 而且呢让这个住房客人呢成为我们这个社区的一部分，把它放到市场上，让这个房产能够得到疏通。因为要再盖新楼呢要花更多的钱，需要很多年才能达成，所以呢把现有的这个房屋把它放到市场上是一个更好的这个方式而且能够让这些具体的这个邻居们来参与。谢谢你 Julia。 下面由 Doria 回答。非常感谢想跟每个人说一下，我们失去了我们的家庭成员 Pat， 昨天他走了。那么可承担的房屋有两种，那么一种呢就是说本身就是比较价格可以承担，第二种就是人为的。那么可承担呢并不是由区域划分来决定的，因为区域划分并不能决定这一点。那么有很多其他事我们可以做，那么就是说我们可以找到很多区域来找到这样的房子，也就是说在城市里面调整一下这个房屋的使用，那就 PMC 还有这个每一个区域呢划分的时候是有一个政策指导，
那我们以前曾经做过失败的这些、计划，也就是把很多很贵的、每平方尺最贵的这些租房、试过了。但是我想呢，我们也试过不同的，在大公顷大面积，然后只做过这个50层楼高的这样的项目也做过。好，下面，所以呢，我们应该做很多这个、并行走的这个道路。比如说，我们确实要100%的增加这个住房密度，增加这个高空密度。但是我们要更宽泛的看，有各式各样的住房，让我们允许商业区域，而且增加 AR 和商业。能够这个给他们提供奖励呀、还有大家说要向高空发展，比如说林区、给他们提供舒适的空间。有可能我们还有一些 ARB 和 HRB 的这个共同会议。我想呢，我们可以试很多的事情，所以我们可以、共同向前，把这个房屋的这个住房率给它改变。好，最后一位回答是 Alex。 对，我想他们在讲可负担性、可承担性。我们曾经做 ADU、做了几个月，我觉得这个是没有办法单独帮助我们来改变可承担房屋。If you were to guess how many SB9 applications we have in the last 9 months, you'd be surprised. 我觉得你如果在最近九个月开始提交申请的话，你会觉得很惊奇。为什么 ADU 是有很多年了？这个不会完全改变这个面貌，但是我觉得这个解决方案需要更好的，因为现在土地越来越贵，你们要更多的去吸取土地，还有其他的实体，还有其他的机构，或者是从这个州政府那边拿更多的这个、农田，来发展这个。发展这个房屋，谢谢各位回答问题。好，现在我们来看第二个问题。这个人行道和自行车道现在呢，继续被很大的车呢，就是压死或碾到。在帕拉阿托城市内，我们如何能够保证这些人的使用的安全性？好，头一个回答问题是 Brian。我觉得第一个改变的方式是减少这个车流，那么减少这个车流进入城市，所以我们可以固定的这个车辆，就是说让一定的车辆允许进入市区。除此之外呢，再增加自行车道。帕拉奥头呢，已经是一个自行车道很发达的地方，我可以在任何地方骑自行车，但是呢，你可以再增加一些，也是解决方案。还有比如说像昨天晚上有人提出把这个路呢再分开，这个提高这个人行道行人的这个安全，所以我会从这两个地方下手。谢谢你 Brian。 好，下面回答问题的是 Ed。 好，谢谢。就有很多在这方面的这个实践，比如说呢再把这些车道分开等等。你可以用很简单的方法做，也就是说限速就是一个处理方式，然后让这些车呢停下来或者是限速它。在2020年的这个预算就曾经提过，因为在一些速度控制区就有，比如说昨天有一个女人说，每天下午我很高兴，我女儿回到家我就非常高兴，因为他并不能保证他女儿永远能回到家，正常的回家。所以呢，这就是一个机制性的问题，我们可以改变。那么今年呢，就是说在这个安全委员会计划委员会，我们看到这个我们要提高这个紧急事故发生的处理。
所以呢，从昨天晚上，我觉得这个就会很快出台。好，下面由助理回答。我同意大家说的，我觉得我们需要提供房屋，提供交通。提供房屋交通的这个解决方案，对，我很高兴能够把车和路呢能够分开，还有第二条这个人行道等等，还有 TDM 这个解决方式，还有管理，我都这个欢呼。在斯坦福这里面呢，能够奖励这些雇员使用公共交通不需要用私家车。我知道这个on demand shuttle 现在已经推出，而且拿到两年的这个政府的资助，所以我可以看到成百的这个车子呢是在这个高中或者是这个初中的外面，这些成千上百的车来接学生送学生，这些家长应该在家里然后用一个 shuttle 用一个小巴士来接送这些孩子我觉得这个小巴士就可以把孩子送上学，对，尤其是在斯坦福这个委员会。好，下面是 Doria。Education and enforcement. And 好，简单的说就是三个一，工程、教育、执法。我们可以要在设好的自行车道在 Palo Alto， 那么我应该有分开的而且比较宽的自行车道。另外一件事情呢，我们要执行安全的这些专业人员，他们的人数被减少30%，过去15年，这不是因为疫情的结果，这是一个困难的问题，但是其实是一个全国性的问题。那就是说自行车、大型车和自行车征道的问题，所以我们在开大车的时候，往往是有注意力分心的问题。尤其是造成对行人、小孩的危险，在房屋的周围。好，谢谢各位。下一位 ，Vicky。我认为我们都同意的是，我们需要受保护的自行车道，目前还不够。无论是要欧洲型的，还是增高型的。但是呢，我们要增加它的保护，我们应该要特别更注意 El Camino Middlefield 那边有小孩子开自行车上学，他们要过马路，所以可能需要一些路口警卫来帮助他们。我看到有人被撞到，那个警卫没有办法来帮助他。我们需要找到一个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让他们更安全。也许可以让自行车在先行通过，然后车子几秒钟之后才可以继续通行。那么另外一个是分离道路的分离，我们在自行车和行人他们可以跟这个车道分离开来。谢谢各位。下一位是 Alex。是的，我主要同意几乎每个人的说法，关于自行车的安全分离车道，这是好的主意。那我希望看到一些解决方案，可以分开不同的车道，车道和人行道分开。看起来，如果可以做地下通道，就可以解决这问题，地下道。那么还有一些安全系统的方案。那 Mayfield 每个礼拜两次，我的儿子骑到 Mayfield 去。那有一个小孩子2年前在那边被撞死，所以像安全系统这样的程序应该考虑。谢谢。下一位是 Lisa， 最后一位。
这个问题我很喜欢，有很多好的主意。我主要有三个重点。第一，我们有机会分离车道 Caltrain 车道 Alma Palo Alto Ave Churchill Charleston 等等，我们要能够分离车道，然后在这边注入资金。第二个 El Camino 目前是由市来管理，它也是最常有自行车伤害危险的走廊。我们要减少停车，然后增加自行车道，然后做一些景观。Mountain View 正在做这样的事。我们可以在 El Camino 增加住房，让它更绿化、更安全，给行人和自行车使用。我们可以做一些试验，做一些交换的做法。我们该确保能够有一个先导的试验计划，我们才开始来进行在里面施工。好，谢谢所有的候选人。我们现在问第三个问题。 Palo Alto 有种族隔离历史，是有据可查的。除了种族限制性的契约和过去的经济歧视，当前的分区和土地使用政策让排斥问题在今天特别继续存在，特别考虑到本市应该继续加州的积极推行公民住房的义务，您将如何领导本市来追求公平和平等的住房？第一位 Ed。 好，谢谢。那我们在法律上经济歧视已经不禁止了，这不表示说我们现在就没有这个问题了。我们必须要让提高低收入户的住房，那我们需要有3500个房子，所以我们要为低收入或中等收入户提供住房。那我们有说要盖6000个房，但是我们要做很多做很多事来吸引地主还有开发商来做这些事情，所以有很多工作必须去执行才能够做到这一点。那最后要提到的一点是，我们如果在整个都市提高住房的需求，这不代表着某处不能有大项目，因为有土地但必须要分散。好，下一位是 Julie。 这个问题很棒。 Palo Alto 目前有一个要保护现有的单家户，那你说保护是要保护受谁伤害呢？我们的在这边，我们是把那些非白人把他驱逐出去，或者把他们赶出去，所以我们必须要考虑到这一点。我心里面觉得我们应该要公平的让住房所有的人人种都可以享用，没有一个可以豁免或独一无二，因为他们要保持自己的单身家庭的身份。那我们承担更高目的负担，那我们没有好好的利用。 Alex 指出了我们需要有一个像 San Jose 的 ADU 这个过程程序， ADU 星期二，那么要得到批准。我们有一些区域可以能够更好的利用一些收入，然后能够做更好的促销和营销，来帮助我们履行这个义务。下一位 Doria。 谢谢。是的，我们这个经济歧视我很高兴就结束了。它不是在分区方面的歧视，只是在经济方面的歧视，但是过去有很长的时间是这样子。那么我们有点没有看清问题。我相信 43%、44% 的是少数足以，其他的都是基本上全是白人，所以我们有更多的多样性了。那么Palo Alto 的排他性的问题呢，主要是因为高昂贵的住房的成本，最多
对让很多人望之却步，所以很难够提供那么这些我对影响费是一个来源。好，谢谢。下一位是 Becky。我在基金会二十年，我们注重公平住房。那有些人被驱逐、歧视，基本上是基于种族的。所以我们的服务是大家很大的需求，很受欢迎。但是呢，住房越来越昂贵，所以我们有一些法律的措施来协助租屋者。其中一个例子就是我们代表 Buena Vista 的移动房屋公园的租户成功节省住房。那所以我们要那些歧视呢，虽然他们是非法的，但是它依然存在。所以我们需要在这个都市的所有地方，不止在较富裕的区域开发新的区域计划和混合住房。那么我们试着在这一方面更加的努力。下一位请 Alex。 是的，我必须说我不认为分区是一个问题。那我很困惑的是，只有一个九个月来只有一个申请。你改变分区的法令，那么增加密度，那鼓励开发，那个土地就更昂贵。那么 Palo Alto 的土地很贵，这是人没有办法盖多的单位。那有一个人说过，我们没有一个我们必须要先看重视这个问题。谢谢。下一位 Lisa。Thanks. I appreciate this question. 谢谢，很高兴有这个问题。So the affirmatively furthering fair housing practice requires that we consider protected characteristics. 我们必须要考虑一些受保护的元素。我们要知道提供一些机会。那么我们可以最好的机会就是我们这边有很棒的学校。很重要的是我们应该让所有人都可以到学校去。那有十二个小学，这个都市里面我们应该要盖，在每一个学区都应该盖新的房子。Julie 说的话我同意，我们应该让它更容易加 ADU。Including perhaps revisiting some ordinances we have. 要重新考虑一些法规。目前那些法规让盖新房更加困难。那我同意一些同事的说法，我们要让提高更低收入户的住房。那有色人种的社区，我们应该要欢迎他们，这些人把他们纳入我们的社区，接纳他们。最后一位是 Brian。我认为我在 Palo Alto 长大，我们的多元化已经增加了很多了。那所以我们要提供可负担房屋，整个都市，而不只是在downtown 市中心。所以这不表示我们要去威胁到单一家庭的住区。来达到这一点，谢谢你。我们第三个问题结束了，现在进行第四个问题。Palo Alto 明确把气候行动当作本市的优先事项。有那么多人在这里买不起房子，每天工作日都开车到 Palo Alto 工作，因此交通运输是本市温室气体排放最大来源。在您看来，您
会推动哪些具体的新政策来减少并最终消除 Palo Alto 交通运输的碳足迹？第一位 Julie。 Newsom 州长宣布2030年之前就不会在加州出卖的不能够有用汽油。那么当然在 Palo Alto 我们要采取领导，这个 workforce housing 是重要的，我们要让他们可以使用这些房屋。那么我们要跟 Stanford 跟我们合作，再让他们的劳工来还有非 Stanford 的工人 Middlebury 也是，所以我们要让和大学合作来做到这件事，这项是对我来讲是最大的一个解决方案。那校车让小孩去上学，而不需要家长的接送。谢谢 Julie。Thank you. So, 谢谢 Doria。那我之前说过，我们确保都有能力To produce and deliver green electricity. Another thing is we have to really appreciate, and I don't think we can fully evaluate this at this time, but the work at home, the change at work at home is made. And we should maybe be thinking about having standards for work at home. I mean, 我们应该去考虑一下在家里工作的可能性，因为空气呢在会更清洁。那么在 COVID 期间尤其应该这样，我觉得这些要通勤的工人，比如说这些工作呢大家都可以能够在家工作的人应该争取在家，除非你必须通勤。我同时也同意在斯坦福的这个房屋还有斯坦福research 搞研究的这些人，那么他们继续发展那个项目是可以的。下面由 Vicky 回答。那么要减少这个交通这个产生的这个废气，我想到了就是说如何能够像瀑布一样一道一道的减少。首先呢，我们要这个继续支持这个人行道然后减少公交的使用，这些能够骑自行车或者是步行的尽量可以这样，然后呢增加这个巴士和这个 shuttle 的这个使用。所以呢我们在城市内外能够尤其是在高峰期增加这个使用量，尤其是要去城市外面通勤的话，要可以提供给他们这个出城的公交，也就是说巴士长途站，然后一直通达到这个城市中心。所以我可以看到好多这个做法可以减少我们的碳排放量。好，下面由 Alex 回答。Yes, I would like to, I would love to say that affordable. 我想说，这个可承担的房屋。You know, current transit areas, you know, will fix the. 还有现在呢，我们可以减少碳排放的这个问题。我们现在有50,000个单元的房屋。那还有100,000个人每天呢开车进帕拉头上班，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碳排放量是35%左右。所以呢，这是一个很大的项目。所以如果要能够减少每一天100,000人或者10,000人，然后每15分钟可以等到趴车，等到公车的话，你就可以喝个咖啡，然后就不用开私人车进城。所以你如果可以坐火车，能够搭上巴士的话，你就会尽量去这样做。好，谢谢。下面由 Lisa 回答。是的。肯定就是说多走多骑自行车，如果有可能尤其是离学校还有这些公共设施近的地方
当然不是每个人都可以骑车骑自行车或者走路，有的时候必须要有交通工具，从这个城市边缘到市中心的这个公交。帕拉头呢能够做地区的交通运输系统要建造的很好，所以呢它在这个北湾地区也是这样。那么这些关于坐电子车城市这个政府这方面当然可以提供更多的这个电车的这个插电站，还有呢在长期以来呢给他们提供这个政府的资助让他们在工作单位或者是在公共地区给他们插电站。所以我们在不同的地方呢要给这个低收入的大概一万个家庭左右的地方给他们增加这种插电站，所以很高兴在这方面会有发展。下面由 Brian 回答。确实看起来每一个单独的问题我们问到，我觉得这个可承担性房屋是其中的一个解决方案，因为如果他住的离单位近的话，他就不用其他的交通啊等等。所以呢电车呢我觉得现在可能还是有点鞭长莫及，虽然是一个很好的这个做法和想法，同时还有增加很多电车的车站是要先行的，这个肯定会有所帮助。当然这个公交这个通勤车当时被抹去的话，我觉得就是有很多不便，因为我一生其实都在坐这个公交系统，我当时都连车都没有，我就天天坐通勤车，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方式，好办法。谢谢。最后一位回答的是 Ed， 谢谢。那么还有就是说长期的解决问题就是说多一些比较便宜的房租租房，还有呢关于通勤车，我们需要减少这个车辆进城，减少车辆的数字，因为这个我们就是说去这个城的那一边看足球赛，你开车没关系，但是我们要限制这个车辆的使用，因为就是说我们要求呢这些业务呢要和公司加入 PMA 在 downtown。还有这个电车现在就是说是个大趋势同时呢这方面还缺少这个具体的立法，关于在商业和这个家居的住房方面应该多增加一些插头插电的插头。谢谢。谢谢各位的回答。现在我们来回答问题第五号。来保证两个目的和持续性和可承担的房屋，所以呢帕拉托应该关注在哪里发展，是市中心吗 Alpha Real San Antonio， 还是在火车站和这个 Coverley 的这些研究中心吗，还是斯坦福，还是所有以上。所以简单的说这些住房应该发展在哪里，为什么。第一个由 Doria 来回答。谢谢。就是说呢我们希望呢把这些房屋放在各个不同的地方，肯定市中心 San Antonio， 因为我们看在那里有很多的兴趣群，还有斯坦福研究中心已经说过，我觉得关键就是要做正确的事，而且要发展正确的项目在正确的位置。那么这些没有这个意向性的这个副作用的，那么当这些房屋区域的单元呢要满足帕拉托现在的居民的需求。关于 SP9 我不知道，这个是一个有争议的这个卡片有一些人说在帕拉托可以创造两三百万，对当地这些人来讲可以能达到，但是这个还要是考虑尺寸。还有就是一些发展商可以做的。谢谢 Vicky。不好意思 Doria， 下面由 Vicky 回答。好的，我想这些应该在各个地方都有房屋发展，能帮助这些
当地居民有持续性的这个房屋。当然我们曾经谈过能够保障不同的人群的不同需求，他们都来帕拉托，所以有的人呢希望到学校附近能够看到 ADU、JDU 这些很漂亮的这些居民区，所以呢他们可以在周围很安全的就走到学校。我同意这些流线化的这些计划，八年的这个 ADJ、ADU 计划，还有其他在城市工作的人员可能喜欢呢在火车站附近还有这个 carpool 多人乘车线附近，所以 downtown 还有 El Camino 都应该有。所以这个还有在斯坦福的这个研究中心附近，我觉得这个呢也是挺有挑战。谢谢，下面由 Alex 回答。对的，对，我觉得每个人都谈过了哈，所有以上 El Camino Real、 San Antonio Freeway 还有这些交通枢纽高速路。那么城市的这个住房土地是我也想在这里看到，在室内是有机会来这个创造办公室空间，或者是在办公室上面建造改造成这些房屋课程持续性房屋。那比如说昨天呢我们还谈到斯坦福，我觉得应该在那里。我不是觉得 California Avenue 有绝大把握，或者在市中心这里，因为我们还可以看，因为我们需要大概700万的预算吧，在他们这个地方上面打造。下面由 Lisa 回答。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说在哪里建呢这个房子，我觉得以上所有这些地方都有，在 downtown 还有 San Antonio Arimino Carrel 我觉得在城市的每一个地方我觉得在 Stanford 购物中心上面，还有在这些零售店的上面建这些房屋，还有这个公园附近，因为在一个很小的小学校附近，我觉得他们现在面临的就是说非常低的收入的这些人，因为他们的这个房租非常低，所以呢融资率也很低，所以城市呢确实需要在这方面规定一下，跟这个跟这些一些不同的这个慈善机构或者是城市那边拿钱来建造。下面我觉得在城市各个地方都需要这样的房屋，这样的话我们就 不需要依赖很大的一个发展商单独建一个公寓楼，这样的话就不会非常这个吸引特别大的这个基础建设的改造。我觉得这个需要听从当地的现有居民的这个呼声，能够真正保证他们的要求，看这个当地这个社区的要求具体是什么。那么其实呢刚才这个房屋这一块已经回答了这些问题，对，我们就是要看所有以上的这些区域都要。好，下面请艾的回答。Ed? Sorry, yeah, sorry, it was off there. They all are itemized in the housing element. And we spent, you know, 对，他们都是在房屋项目里要考虑的项目。我们有一个房屋小组现在正在考虑在工作。Downtown交通枢纽地带我觉得只有两个地方。因为这样所以我们也应该看到Ewers Avenue, Downtown。那么这个议会呢好像现在取消了很多斯坦福附近的很多东西，因为一些历史性问题。我其实呢想看到这个斯坦福同时进行，因为斯坦福呢在下十年应该有600万美金的预算来打造这些房屋，
我不想在10年以后才看到。所以现在呢，斯坦福的研究中心公园现在不包括在里面，但是也可以把它包括进来。我们可以呢，把它这个替换一下。谢谢。谢谢 Ed。下面回答问题的是 Julie。 我想先说一下，就是先表扬 Ed 和 Doria 的工作，所有这些他们的房屋委员会的人这个积极的工作。我现在还在看呢，有多少个地点现在能够分到、就是我们想要的地方，还有这个停车场的地方。我们这个城市现在大概有6000个这个房屋单元，但是我现在觉得这个像潮水一样会水涨船高，也就是为什么我们现在鼓励他们向外围发展的原因。那么这个我们这个工具就是给我们就是 SB9 还有803，就是803，也就是说首次购房的这些奖励，也就是说所有这些帮助我们帮助中层人士用一个很温柔的方式能够有比较的一种风格能够打造我们的这个社区。我觉得这个是超重要的。好，谢谢各位的回答。我们现在问一下第6个问题。现在说呢，大概8%的人现在没有房子住，所以呢我们现在这个高层楼呢其实反而那么如何来帮助那些无房的人来取得住房。具体来说，您对安全停车停临时住房和永久性支持的住房有什么立场呢？首先请 Vicky 回答。谢谢，谢谢问这些问题，这些问题很重要，帮助一些人那些无家可无归的人，是任何社区都是责无旁贷的工作。他们这不是他们的错，房屋那么贵，所以让这个情况变得更糟。我支持安全停车的做法，这个城市最近的这个计划，至少我晚上不需要在车里睡，跟我的孩子在车里睡。他们有支持性的服务，成功率很高，我支持这样的做法，让人们可以进入永久的住房。我也支持志愿者参加临时住房计划。那我们有过渡性的住房，我希望明年我可以当选市议员来帮助推动。那这是一个很棒的支持性的服务，让人可以得到永久的住房。谢谢。下一位是 Alex。 Yes, I believe that we have to 是的，我相信我们必须听取社区成员的意见，安全住房、临时住房、永久住房等等方面。我们要有好的过程，适当的流程解决这些问题。Vicky 也提到了，那一个关键项目正在解决其中一些问题。那最长期的做法是提供可负担房屋，让最低收入的人可以享用，这应该是我们聚焦的我们城市应该聚焦这一点，来确保我们可以能够来解决不是光是短期的问题，当前的问题。谢谢 Alex。 下一位是 Lisa。 Thanks for this question。 谢谢问这个问题。无家可归是当地的问题，是居住的问题。我要 Palo Alto 要做好自己的本分来解决问题。安全停车，我希望我们没有这个问题。我支持安全停车的计划，我支持过渡性临时过渡的
住房计划。我们需要提供服务给需要服务的人，我们需要永久的提供服务作为我们社区，我们要提供一些选项。我们像支持提供这些服务，我们需要更多的这样的计划项目。Turnkey 在 San Antonio Road 的那一个计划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方案。那我们希望可以在未来有过渡性的住房找到更好的地点。那么经历过无家可归的人，他们需要可以住的地方，我们如果有足够的房屋就可以让他们进来住进来。下一位是 Brian。 再次说的长久的做法就是可负担房屋。 Coverly 计划我们就可以让非盈利组织来解决这个问题。那 PREP 计划警局正在做的可以帮助这一点，那让那些无家可归的人暂时有地方住。我不见得喜欢这个安全停车计划，我自己在车子里面睡过，真的完全的不舒服，对我来讲不是解决方法，是短期的做法，不是长期的做法。我们可能如果有这个计划可能会太过自满而没有一个永久的计划，所以我不见得喜欢这个安全停车的计划。谢谢 Brian。 下一位是 Ed。 我支持安全停车计划，这是必要的而且是有人道的。我20年前就开始处理无家可归问题，我理解到我们能够做的就是要就是我们我们要有一些要 hotel the zinc 这个。那我认为这是一个让大家心里都很难过的问题，我们要内心来解决这问题。我们现在我们要了解这个是一个短期过渡性的服务，每个人都会有不同的需求，需要不同的服务，才只是6个月的时间。那所有这些问题都应该要解决，帮助每个人让他们能够自力更生。那我们不需要期待太高，我们要试图来重新定义这个问题。谢谢。下一位 Julie。 很多年轻人不知道我们目前的状况，无家可归在雷根时期开始，因为他那时候的政策。我那时候是在斯坦福，在1980年的时候我是研究生，我们试图想找出到底有多少无家可归的人在区域。那么我很高兴新的这一个 New Balance 这一个过渡住房计划，我很高兴我们有300个都市里面无家可归的人，让他们住有地方住。那他们把他们带进去，然后可以希望可以找到永久的住房。我们真的可以正视这个问题同时安全停车是重要的，我支持。那我们要改善我们的态度，调整我们的态度。我们能够去敌视那些没有地方住的人，这个真的是对他们是一种侮辱。汽车露营是一个选择，他们在车子里面过夜是最后的一个手段，他们不是愿意的。最后一位是 Doria。 谢谢。我完全支持安全停车过渡的临时的还有永久的住房。我在 PTC 几年前我在那边服务，我们解决这个可负担房屋的问题。我理解这是个很困难的挑战。那作为领导，我们要让有包容性的住宅，我们要支持鼓励新建多家户的房屋。我们有8-9%的这个可负担，那这个是比其他房屋高很多。那么我们大
根据 SBA at Home， 我们有2300到2600之间。那我们也有最高的商业影响费，我们从那边取得资金来赞助这些计划，所以让它100%可以经济实惠。谢谢你。我们现在请道处第二个问题，目前的来提供租屋者，你在对努力有什么看法呢？你担任市议员的第一年， Palato 应该进一步如何进一步保护租户，来免受于租金负担过度拥挤、驱离和可能无家可归的伤害？首先，请 Alex 回答。是的，我有房子之前，我知道那种感觉是当租者的感觉是怎么样。我记得我那时候记得我害怕不敢在房屋里面做一些改变，连放个照片什么都会害怕，怕损害这个墙壁。我想我们应该要做的是要提供可负担住房，让低收入户可以享用。那我们要提供超过1000个可负担住房，那我们应该要能够解决租房者的问题，而且长期的解决。那这是一个长期的解决，所以就是要稳定这个市场也是一个方法。谢谢 Alex。 下一位是 Lisa。So let's see, I 我完全支持租屋者的调查。我想所有的租屋都应该要适用。2800个单家户的这个房屋应该要适用。那我们应该要做调查，收集这些数据，了解他们的特征，然后我们要这个资讯应该要跟大量的跟要跟大众分享，但是要保护租屋者和房东的隐私，这很重要。那所以我们需要好的数据来做好的政策。那Palato 租屋者协会，我给我一些建议，我们应该要保护租屋者现有的权利，包括1482AB 这个法案。那还有就是在搬家的时候要协助，然后如果有那不能够去不能够容忍骚扰住户。好，下一位是 Brian。 那我担心这一个租赁登记这个问题，我觉得是行政上的一个负担，有点类似于大科技公司在我们他们处理数据，他们尽量的收集，然后后来才决定要怎么用。我觉得这个是不好的，商家或者都市都这样做的不好。我觉得我们应该认定要想要做什么，才来决定去收集数据。我认为，目前的做法不好，光是收集没有用。我认为这是一个非常私密的资讯，那这个资料可能会泄露。所以好的做法是应该要教育租户他们有什么权利，然后协助他们搬家，这一点很重要。好，就这样，谢谢。谢谢 Brian。 下一位是 Ed。 谢谢。我完全支持这一个租户保护 PTC。 我们通过了这些保护措施，那我支持这一个登记的方案。那今天我们在讨论这个问题，关于协助搬家。那我认为我们应该继续这么做。他的论点其实是有问题的。那所以
Dorian and others went along with me. We got that. 有其他候选人是支持我的想法。我们主要的为后以后应该是要让那应该要让他们知道他们有什么权利。那他们知道如何寻求协助。谢谢 Ed。下一位是 Julie。Ed Doria 说得很好，我很高兴你们做了这个事情。46% 的我们的人呢是租房的人，我跟他们说话，他们觉得说没有人关心他们，我们应该这一点做得更好。我很高兴参加一个会 SV at home， 还有反搬迁的这个活动。Palo Alto 事实上是这个对租户更好，对于很多 Santa Clara 的城市都做得更好，但是跟泉州相比来讲，我们是落后的，所以很多告诉我们，他们需要更多的保护，他们需要更多的单位。我支持登记制度，这有点像是一种工会制，集体的来知道这些一些数据，谁需要租户，房东是谁，他房租的契约有多久，还有定金等等，还有一些搬迁的时候的一些漏洞等等，搬家的协助等等这些问题。好，谢谢 Julie。下一位是 Doria。那我们，那么无论是哪一个数字呢，都是不够的，因为我们。So many casual renting situations. I live close to Stanford. There's always been people that rented out rooms in their house. They don't get counted. So for sure, we need. 我知道在斯坦福有很多人租房。然后因为我们做了一下调查，那么其中一些开会的目的就是要看一下他们是否有其他的主意，还有 PTC 建议的这些议会成员。我觉得那么只要是要去登记是很重要的。我觉得可能会用很多好的方式。来做，而且一年期限的租期呢现在没有被城市强制要求，所以呢很多这个租客都来告他的这个房主，所以现在有很多这个不安全性，就是没有保障性。好，最后请 Vicky 回答这个问题。这个问题问的就是说我们怎么想在现在保证租客的这些政策都有什么。在20年当中我们的这些房屋的政策呢这个是很严肃的，你知道吗？因为很多租客就是被这个房主呢这个找很多问题把他们撵走啊等等。所以我们现在要看一下，就是说要根据 AB 14啊14 15呢给这个涨房租呢盖一个这个顶线啊。所以我可以看到现在房客面临的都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强制性做一些政策。关于就是说一年这个房租期限是否如果可以强制起来，所以这个可能会有用。还有呢涨房租我觉得这个是需要封顶10%呢，我觉得每一年就已经很高了。对，而且呢要有这个节制的涨房租。谢谢。我们现在提最后一个问题，也就是说这个租客方面的问题。从另一方面，那么帕拉托大概有一半的人都是租客，我们应该哪一个政策，还有这个来保证强制这个房屋政策是由哪一个机构，也就是说是市政吗，议会吗，然后呢是谁来替他们提倡呢和倡导这件事。 Brian， 我觉得最主要的是要关注一下，尤其是城市议会，关于这个找委员会把这个作为一个目的呢，就是要这个多元化，然后委员会如果能够从多元化来着手来起点，就很重要，这个是最好的办法。谢谢你。下面有 Ed 回答。OK， thanks。谢谢。
对，那我会做一个保证的期望。我觉得租客会增长50%房租市场，因为这个我们要这个吸引更多的人来租房。我觉得现在外面已经有很多模糊的地区，因为议会呢已经注意到了，我觉得这是一个好时机。还有呢，这个房租协会，这个租客协会，他们现在，也这个倡导替这个房租替租客倡导。那我去参加一个会议呢，是济济一堂，水泄不通，全是人，而且现在呢，在租客协会里面有一两个人也是本人就是租客，所以呢，我继续建议他们去委员会还有市政去发声。谢谢你，艾德。下面是朱莉。我同意，我们需要租客在 PTC， 而且在市议会上，还有每一层领导层都需要有参与。但是呢，我还想讲另一更高一点的这个问题，就是说，像公司或城市，或者是非营业性机构要关注他们。所以我们现在发现租客往往会出现这些问题，我们不是把他们就加在现有的议会或者是委员会里，我们要做更多的工作。为什么现在更有这个问题性呢？我们能够更多的为他们做什么，所以我们有一些自信心能够很强的包容他们，然后让他们参与。谢谢。下面由 Doria 回答。我呢住在 El Camino College 这个地方，我的这个很多的邻居都是租客。我觉得这些租客有的时候短期在这儿，那很多人是长期的，一辈子都是租房子。我觉得这些房子呢，应该是为每一个这个住在这个地区的人，不仅仅是为有房子的屋主提供这些条件。因为呢，我们如果有租客参与的话会很幸运，在这个委员会上面应该包括租客在里面。委员会的成员，你呢就是像我们一样是我们的邻居，没有什么不同。所以我们呢尽量的鼓励他们，请他们来申请到县议会啊委员会来占一席之地，来占一个职位，这是最主要的。所以我们可以公平对待每一个人。好，下面由 Vicky 回答。对，就像很多人说的，我们应该呢任命这些租客来参加委员会，所以呢他们本身的这个有个人经验就可以发声，然后保证呢那么他们的环境，他们能够提供这个价值反馈给他们的这个地区。还有这个我们跟租客协会合作，然后有一个全城市的这个关于租房市场的一些信息平台啊，还有信息的这个讲坛呢，论坛呢。我觉得这个不仅仅是关于房屋的政策，我呢建议呢我们这个论坛应该是学校进出的这个安全性啊，还有交通安全性，所以我想是一个全面性的一个包容和参与在社区里面。谢谢。下面 Alex 回答。对，我坚决同意他们应该参选这个城市的议会成员，因为他们占了这个全城的40%-60%，所以我非常想看这个他们参与这些领导层。如果我被选举的话，我会想呢替这些移民发声。还有这些人呢可能是他们本身没有什么钱资助他们，然后他们现在每个人还要花销50,000-100,000来竞选，他们没有办法找这么多钱，所以呢他们没有办法来进行非常这个有野心非常夸张的这么一个竞选。所以呢我觉得竞选论坛呢应该
向他们敞开，应该给这个租客一个渠道。谢谢。最后，请丽萨回答。我想要积极的来啊，去寻找这些租客来参选我们的这个委员会的人啊，也不仅仅是广告，这些职位有空缺，请他们积极的申请，而且要去找这些个人，能跟他们说，嗨，我听到你可能申请这个委员会的位置很好，我有人推荐你，我觉得城市雇员应该做，我们也应该做，就是说啊，议员和这个现有的这个委员会成员也可以积极的啊，向他们伸出双手。所以我呢自己本身呢会问一下，寻求一下有没有这种人。那其中一个委员就跟我说过，就是有一个人呢现在就是鼓励我，就说让我去出去给他们递一个申请表，然后这样的话就会帮助他们这个成功，这个也是帮助他们打造就是鼓励他们去竞选这个City Council 议会的这个席位。这个呢我们就做完了论坛的提问与回答部分。我们现在在结束之前呢，想邀请每一个竞选人员呢 做最后的演讲，从 Alex 开始做一个最后的总结发言。好，首先谢谢你们主持这个论坛。我是一个敞开心扉的人，我听大家的这个建议。将来这个帕拉头呢，我觉得80%的议会议员呢会是这个多元化的。我觉得我的有语言方面的天赋，而且我有多种语言的技能，如果我被当选呢，他们肯定会受到这方面的收益。如果你想让看到我选举的话，对，请你能在这个论坛上跟我积极支持我。好，谢谢。Thank you. Next up will be Lisa. 下面由 Lisa 讲。I want to say thank you to the SP at Home. 我想说非常感谢 SP 这个 Home Fans。还有 Destination Home, Housing Choices, San Jose, NAACP, 还有这个 Silicon Valley, 硅谷的这个 Foundation 基金会，还有今天晚上的这个各位翻译服务。非常感谢各位候选人的发言，谢谢你提出的这些想法。你如果参加了这个会议，感谢你，因为你愿意聆听，我很高兴跟大家分享这个时间。我认为我的这个服务在城市的这个市政业务委员会做过。我最近呢还有我斯坦福的这个毕业，这个有这个经验，那所以呢帮助我呢都能够胜选这个城市议会成员，所以希望大家投我一票。下面由 Brian 讲。我想感谢所有今天这个赞助这个机构。我觉得最关键的现在帕拉头的问题就是要把它搞正确。所以这些呢论坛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我毕业的这个地方是有40000多的人，那么这些人还都住在帕拉头。他们认为这是一个很好的城市，非常好来这个建立家庭。我的背景就是在好几个不同的区域都住过，而且在这里呢拥有过自己的这个房子。我是当地土生土长的，所以呢肯定会给这个市政议会带来好的这个新鲜血液，希望大家投我一票。下面由 Ed 讲。谢谢。我想说我是想从房屋的这个经验来讲我的可选性。对，我觉得这个帕拉头就有点像比利富山庄。我没有办法承诺所有的事，但是我保证我可以在房屋这面给大家提供更多的解决方案，帮助大家解决这方面的问题。因为在San Antonio这方面
你也不需要这个怀疑我是否会为了这个项目而奋斗，我已经在这样做了，在 Ventura 这个地方啊，也建立过这些可负担的这些房屋项目，所以我有很多这方面的经验。所以现在呢，我希望要建造房屋这样的工作，所以呢，在一月份呢，我就准备好，然后把这个鞋带系好，准备去工作了。下面 Julie， 我说一下《纽约时代》的一个说法。那么在我们的自由世界里，有人声称自己是自由，说是美国是有平等性的，他们声称美国所有人都是平等，但是呢，他们在积极的为他们的社区而奋斗，而努力来斗争。那我现在呢，在 Maybell Avenue 这个地方是我住的这个邻居。Maybell 呢，现在没有做好，所以下一个房屋的项目是我们的一个机会，来证明我们是否能把它搞正确。我希望大家投我一票，因为我非常热心而且专注于这个事情。谢谢。下面请 Doria 发言。好，谢谢。那我的价值就是说，我相信将来的帕拉阿托属于大家的。那我们不要更多的污染或者交通，我们要欢迎可负担的社区。我要改善帕拉阿托，以现有的住民改善，为他们改善。我有几个问题，我有经验，我有资格，我是独立的，我会为你们工作。那我们应该要有一个可居住的Palo Alto 都市，然后为现在和未来的住民服务。我要这个成为我们的遗产，它不是商品，它是一个它是一个社区。我感谢今天 SVI Home主持这个会议，谢谢。谢谢 Doria， 最后一位是 Vicky。我想我是可以说最后一句话，我也要感谢所有的共同赞主办人来举持这个论坛。我很高兴你们把很多议题都结合在一起，住房、气候、运输、公平等等。如果解决一个问题，让一个问题更糟糕，那就不对了。所以我们不变得会变得更好，所以我们需要更全面的城市规划。这就是为什么我们需要更好的利用协调区域规划，审查城市的综合计划，其中住房要素是一个其中的一个部分。我们相信可以透过方式来保护我们的自行车道，然后让不同的社区居民让他们更好。所以我们要解决问题，我要说服人，这是我的机会在这里。我是律师，我懂得辩论，我会倡议一些重要的问题，所以我很高兴很多人赞助我。那么我希望竞选市议员，所以谢谢。谢谢 Vicky。 那么我们今天候选人的部分就到这里，谢谢各位每个人回答困难的问题。今天录像将会贴在线上，在 SV at Home 的 YouTube 的页面。那么 Emily 还有我一些重要的话要跟大家分享。谢谢引谈人 Robert Chang， Palo Alto Forward。 我们有做一个简单的三个问题的回答，请你们来回答。我们希望这个让大家重视住房问题，而且让你们作为选民更加的知情。谢谢我们引谈人、候选人、口译员。我们也谢谢所有共同的主办人，在社区中工作，在为社区服务，并且在今晚的论坛上与我们合作。我感谢大家与我们分享空间，并且心存尊重。祝各位有一个美好的夜晚。